没收循环好不好？这个叫做微循环检测，揪出病灶。所以刚刚帮阿布做了检测，他状况如何？对，我们从这个粗略先看到检疫型的话，就可以看到阿布他其实他的一个微循环很棒哦。那这个就是一个我们这一个发夹型，就是我们的微动脉、微静脉的循环。但我们现在因为是用一个简易型的，同样这里有高端的放大更倍率更好的，可以看到血球在滚动。像这个如果微循环异常，它会呈现交叉螺旋、纤细或紧张型。对，这是不好，是不是？这就不好的一个情况。所以为什么人家说要被刮痧啦，碰上一下就一粒一粒的那个痧？我以前搞不清楚刮痧那个痧什么东西，后来得到一个启示，原来是血管卷曲嘛，你碰到就是一粒嘛。所以其实微循环、微动脉，卷曲在一起。这个就微循环检测。现在天气很冷，大家要预防的就是中风，还有心梗。70岁的老先生，他没有按时就医，他头痛、晕眩，舌质很暗，舌下静脉曲张，脉色刮痧黑点。你请他按时就诊，他说我生意忙，我没空。一个月之后，竟然中风住进加护病房，这个是血瘀体质的征兆。对对对对，很多口唇比较黑啦。中医看那个舌质啦，看舌下络脉，可是通常一般人都比较没有这个判断常识，就是脉比较适合，患者也不懂啊。但是呢，如果说他平常呢头晕啊，舌头可以看到舌质暗的话，或者甚至的话，痛就痛在地点不会跑掉，甚至到烦躁健忘这个现象啊，妇女的话甚至呢也有痛经惊动现象，这些都是有血瘀体质。曾经有这个患者，因为他血压高嘛，我说你要小心一点，因为你是属于血瘀型体质哦。那结果呢，他被送到急诊之后呢，到我们的加护病房来，我们把他治疗的比较好一点的话啊，他说早知道啊，我就找你继续帮我看。我说你要钱不要命啊，千金难买早知道。这个是舌下静脉曲张，对，什么意思？舌下，我们舌头底下有静脉，如果静脉已经曲张的话，大家对着这个镜子来看的话，已经曲张代表你血瘀已经开始了。越严重的话，越有静脉，代表你的脑血管、你的心脏这边肌肉已经开始有卷曲了。所以血液开始不通了。高医师今天要推荐这一道很好的方子，看了真的还蛮想赶快自己煮，叫天麻川穹鱼头汤，通窍活血。你说去买一个大鱼头，要先炸过，对，而且老姜5片，天麻川穹各20克。对，这个方式非常好。其实最早是由日本东京帝国大学一个塔卡西马教授呢，他来台湾，我招待他，结果在中国大学一个演讲，特别就讲这一个，用东京帝国大学的医学系学生做实验，让很聪明的人能够还更聪明，哇，那不简单哦，而且通窍醒脑，因为我本身研究就是。我是高文英，请到聚焦2.0 YouTube 频道进行订阅，同时到聚焦2.0 FB 点赞。